大家好，我是阿远，农历新年快到了，今天我们一起来准备一道新年菜肴，海参焖猪脚。我们开始吧。洗干净的猪脚冷水下锅，加入葱节、生姜片，少许米酒，水开后用中火汆烫15分钟，然后捞出冲洗干净，沥干水分备用。热锅加入一汤匙猪油，加入生姜片、蒜瓣、红葱头、月桂叶、桂皮、八角、丁香、花椒，花椒味道比较重，如果是水煮肉那我们就不加花椒，焖猪脚是红烧肉可以加入适量花椒调味，把香料爆香，倒入猪脚一起翻炒，加入两汤匙生抽、半汤匙老抽，翻炒上色，加入100克南乳汁，如果没有现成的南乳汁也可以用4块南乳和适量花雕酒调和而成，40克冰糖，翻炒拌匀，倒入一瓶啤酒，预先泡好的花菇拌匀煮开，高压锅内铺上葱段，加入适量清水，水的分量大概是食材的8分就可以了，按下烹煮提筋模式，洗干净的海参切块备用，我用的是澳洲速冻海参，不需要泡发，很方便。把焖好的猪脚和香菇倒入砂锅内，用大火煮开，加入一汤匙蚝油调味，倒入海参，加盖用中火焖煮20分钟，一锅香喷喷，爽嫩弹牙，肥而不腻的海参焖猪脚就做好了。阿元恭祝大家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，事事如意，平安吉祥，恭喜发财。喜欢我的视频就请按赞、分享、订阅和开启小铃铛，谢谢。